对身材不满意，我们怎么通过穿搭来掩饰我们的缺点？今天跟大家分享几个穿搭的障眼法，让我们身材看起来很完美的同时又能扬长避短。那我们就先给大家看一张图片， A 跟 B 你会认为哪一个更长？是不是箭头草里的这个看起来好像视觉感会更长一点，但其实它们俩的长度是一模一样的。把这个原理运用在我们自己的穿搭方式上面，这就是为什么我日常总是跟大家分享，我们在穿衬衫的时候，在穿针织衫的时候，一定要上下打开，其实我们就是制造了一个箭头槽内的一个视觉感，就会让我们看起来整个人很显高。我们再看第二张图片，这两张的长度其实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我们肉眼第一眼看的时候，是不是会觉得竖在中间的这个线会更显高？很多国外的穿搭博主，他们在穿裙子的时候，都会习惯性在外面再搭一个正肩 H 版型的西装，会让我们整个人看起来会更笔直。那其实同样运用到我们穿搭的时候，我们尽可能穿直线条的衣服， H 版它肯定比 A 字版看起来更显瘦，那你整个人看起来就会非常的显高。第三个图片， A 它其实是一个竖条纹的图案，那 B 它其实是一个横条纹的图案。我们仔细观察这两张图片，竖条纹会让我们整个人看起来更宽，原理是因为当竖条纹存在在我们的身上的时候，我们的整个视觉感是横向拉宽，但如果是纵线条纹在我们身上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的整个人哦是纵向拉高。所以为什么有很多人其实是会有一个小小的误区，就会觉得说好像横条纹穿在身上很显胖，但其实当同等间距的条纹衫放在同一套衣服身上的时候，我还特地 P 了一张图片，你会明显的感觉横条纹其实看起来你整个人是纵向拉高的，你反而看起来会更显高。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强调大家，或者是推荐大家说可以试一下横条纹的衣服。接下来我们再看最后一张图片， ABC 三点它们的距离，这三个点的距离哪个看起来会更短一点点？我们是不是会觉得可能 A 到 B 这个距离好像看起来更短，而 B 到 C 距离感觉会更远一点点？那其实把这个原理运用在我们的衣服上面，当我们穿的衣服越花图案越大的时候，会越容易显胖，当我们穿的衣服越素越简洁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看起来整个人其实是会更纤细的。那同个原理运用在 T 恤上面，你看我如果简单的穿一个素色的 T 恤，整个人看起来不管我们的身材是怎么样子，它都是藏在里面的，我们穿了一个就是大面积印花比较大的，你会明显的感觉即便再瘦但整个人看起来很繁琐。所以如果我们是对自己哪一个区域不是特别满意，比如说上半身或下半身，我们可以保持越简洁的颜色越简洁的图案，这样看起来越显瘦。当我们了解了穿搭的底层逻辑的时候，更容易举一反三，我们就很难穿得不好看。